在我每个微笑里都有你信任。你去哪儿了？让我不能再，我一直在等你，怀疑另一个自己。我想回家。我却只愿把你久久抱紧。哎，小心，苏木云，你好沉呐、啊！你是猪吗？猪。可爱的小猪猪，可爱你个头啊！吵死我，头好痛。嗯，上不上车？上上。苏念峰不坐车，他害怕。有病吧你？哎，你都醉成这样了，还有精力管别人？刚才那个人好凶啊！别怕，我保护你。好了，知道了。扶好。坐这坐这坐这。哎，我去买个酸奶给你解酒，你等我一下，我快回来。分手，这女的脑子瓦特了吧？偶像剧现场啊！对呀、女的要分的话，让我排队那个爱的号码牌。天这么黑，你这么笨，会摔倒的。你信不信我把你扔在这儿啊？你摔得好黑，心疼的。明明的相遇，无论淋着多大雨，都让我有面对的勇气，无法割舍的疼惜。故事这么一点一滴，渐渐让我们能回忆，就算有欢笑也有泪滴，但终归家。坚定。